美军证实确实有受到伊朗对林肯号发动的攻击，而且数量还不少哦，有101枚的飞弹。这个林肯号的设施算是很先进全部都成功被拦截了，所以是毫发无伤。这个对于伊朗来说，它的战略目的已经达到了嘛，因为林肯号被攻击了，它势必就不会待在这边当活靶子，所以它也移动。那么伊朗扬言呢 ，I'm watching you 哦，他们也是在乱讲。以伊朗现在它的导弹是很珍贵，它不太可能会浪费101颗的导弹，但是有可能是无人机。继续来分析中东现在的最新情势，我们要带你看懂背后的脉络。美国现在呢，动作是边谈边派兵，怎么说？他们调度了更多的军事力量，持续在往中东做集结。而伊朗方面呢，也不示弱因为伊斯兰革命卫队持续是对美以的单位发动了攻击。25号的时候呢，他们就把目标对准了美国的航母林肯号的身上。那美军证实确实有受到伊朗对林肯号发动的攻击，而且数量还不少哦，有101枚的飞弹。还好这个林肯号的设施算是很先进全部都成功被拦截了，所以是毫发无伤。但这个对于伊朗来说，它的战略目的已经达到了嘛，因为林肯号被攻击了，它势必就不会待在这边当活靶子，所以它也移动了。那么这个就逼退林肯号的目标达成。那么伊朗扬言呢 ，I'm watching you 哦，虽然你已经离开了，但是我还是持续关注你的位置，感觉有什么风吹草动，其他的这个武器继续往你身上招呼。所以伊朗扬言紧盯这座海上堡垒的同时呢，伊朗的军方还做了什么事情？也对中东地区的美军开始展开了全面追捕。这个全面追捕可能是地下的一些模式更多的这种谍报战正在上演。好，现在海面跟路面通通都有行动。李阳军想请问，你现在看这个战场，我们现阶段走到一个哪个阶段性的步骤了？首先我认为说是，如果说伊斯兰的这种导弹要攻击到林肯号，可以说是几乎是不可能的，因为在林肯号绝对不是就孤零零的一艘航空母舰在这边它周边有很多的所谓的护卫的军舰，包括伯克级的驱逐舰等等在里面然后第二个来讲的话，这个林肯号自己本身它有预警机，你任何导弹或者是飞机接近它都可以实施预警。它自己本身也有战机对。那之所以说川普说这个发射101枚导弹，我觉得川普也是在乱讲为什么？因为以伊朗现在它的导弹是很珍贵，它不太可能会浪费101颗的导弹，但是有可能是无人机有可能是无人机。那川普把它讲成导弹是。那要拦截这些无人机来讲的话，我想说以林肯号自己，因为如果说是这个见证者136，它的时速只有100多公里，如果这艘林肯号距离只要海岸线300公里来讲的话，你这个见证者在海上就要飞3个小时。我们合理来算，这3个小时足够林肯号可以很充裕的时间，它起飞它的战机以后，将你的无人机击落根本连导弹都不需要浪费。就算是你真的接近到它这个2-3公里之内，它自己本身也有方阵快炮可以将你击落。通常一艘航空母舰它的防卫的半径是400公里包括它的预警范围能力以及它能够拦截的范围大概是400公里一个半径这种长度。所以说伊斯兰这个如果说要打到林肯号几乎是不可能的，但是他为什么不可能打不到，他还要这样做？我觉得他很明显的就将你林肯号逼退距离我海岸线最少这500公里之外，才能够确保你的安全嘛。如果说你在400公里之内，我无人机万一不小心这个总是有漏网之鱼，如果真的打到你，你就吃亏受不了。所以那往后退对伊朗有什么好处呢？它可以争取它的预警时间我们现在昨天我们上一节我们还在讨论的，就是美国有一架 F-18战机这个传说中被伊朗击落。F-18战机就是从林肯号起飞的，因为 F-18就是林肯号的舰载机，而且他后来说这个坠落在这个阿拉伯海，那可能性极高，它可能被击伤以后要回到林肯号的中间过程之中是不是受伤有没有回去我们不晓得了，这看美军去这个讲。但是关键就是重点是说这架战机是从林肯号起飞的，应该是没错。那如果说我将你林肯号逼退到400公里或500公里之外，当然我就可以增加我预警时间，增加你攻击的困难度，因为你在海上要多飞这个500公里这么远。那这个我们知道海岸线距离德黑兰还有1000公里这么远。那当然，你如果达到我的作战领空，这个依照你的油料，你可能本来预计可以有30分钟的滞空时间、留空时间作战。那因为你消耗掉你的航程之后，
你的作战时间可能只剩下10分钟，不够你攻击。我觉得这个是战术上的一个运用。可是你要打航空母舰哈，这个伊朗是打不到。可是有一种方法可以逼退击落航空母舰，那就由最强的堡垒要由自己内部来做攻击。啊，福特号不就是被击落了吗？可是是不是这个伊朗发射导弹去打到福特号？不是，是福特号自己的官兵在里面放了一把火，把洗衣房烧掉。那我们现在看到福特号因为这把火就回到希腊去拯救去了。所以最强的这个堡垒要由内部攻破。这个福特号证明了这句话给我们看。了解。好，现在不止这个美军的林肯号被盯上了，伊朗也对另一个敌对势力呢持续发动打击，就是以色列继续对特拉维夫这个狂轰猛炸。那如果说这个三方战争有一个人在把敌人打死打残之前，他都不想结束的话呢，那就必须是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了。所以他之前就下令，往后的48小时要继续全力轰炸伊朗的军事设施，就是要抓住每一可能进行弹劾之前这个短暂的窗口，把握时间哦，我能打多少算多少。而且呢，对黎巴嫩南部哦，以色列也是大有动作，他们派遣了这个地面部队去占领哦。但这个举动是让联合国都看不下去哦，呼吁要尊重黎巴嫩的主权，好不好？那以色列呢？好，你要当这个一战再战的硬汉没有问题，但是总理大人作为这个国家领袖啊，他不带头表率，自己的妻小呢先送去美国，好不好？先安全。好，这不就是标准的哈？这个我争了很多人家的儿子上战场了，然后自己家的呢送去美国，这是把人家西北料，很标准的一个双标。所以这边有2个问题想请教来宾哈。首先就是以色列这个毫无收手，持续加强轰炸伊朗，甚至扩大征兵到40万这个后备军人的举动，是在盘算，如果美国要抽身了，不玩了，那我以色列也是要独自跟你伊朗，还有你背后这个什叶派的势力，我要继续跟你死磕到底吗？教授？我觉得可能不完全要朝这个角度来看哈，因为我觉得以目前以色列所面临的处境，坦白说，对于内塔尼亚胡也好，对以色列也好也不利。他已经被边缘化了。本来是美以联军啊，就是联合对伊朗作战。可是您看现在传出来的所有的美国要跟伊朗进行谈判的时候，没有以色列的份了，是他被排除在外了。这叫做什么？被边缘化。那也就是说，现在对以色列来讲，他越来越没有安全感的问题是在于，如果美国跟伊朗他谈好了呢，那我以色列怎么办？是。那因为伊朗现在已经提出5个条件了，这5个条件里面有一个条件赔偿，坦白说好解决了。因为按照美国过去的案例来说的话，他赔偿可以叫日本人付钱，因为以往就是日本人就是付钱嘛。还有可以叫沙特阿拉伯、阿联酋等相关的国家付钱，美国人是不会付的。可是他叫可以相关国家来付，所以我觉得这个赔偿这个问题不大。是。可是它比较大的问题是在哪里？是因为伊朗这一次的要求是连敌对的国家全部都要停止战火。那敌对的国家就包括以色列对于黎巴嫩真主党南部，也就是黎巴嫩南部的攻击，以及包括对于也门胡塞组织或者是对于哈马斯的攻击哦。这个可以广义解释。没错。但是更具体的来说，就是对真主党的攻击已经列入谈判的条件内。可是你看，跟以色列有关的谈判，以色列没办法参加。这个对于以色列来说的话，他已经没有安全感，而且很明显的，美国特朗普完全没有意愿，也没有意思要内塔尼亚胡来跟他来谈判。换言之，也就是说，这个如果真的是有谈判，目前来讲是没有谈判了，目前来讲就是传话而已。那川普也好，本人也好，或者是他的发言人，把传话上纲到说这就是谈判。坦白说，这个在严格谈判的定义上来讲是行不通的。是谈判我们可以分为直接谈判跟间接谈判，可以。直接谈判就是我跟你直接谈嘛，那这就是我们2个在一个物理空间的相同的情境下，我们2个就直接进入谈判了。那间接谈判，也就是我们也可以在相同的物理空间，可是我们进行间接谈判。例如说，我跟这个副秘书长这个他假设他穿梭于我们2个之间的矛盾，那我有什么话跟他报告，跟他说，他来跟你说，然后你有什么话跟他说，他来跟我说，可是我们2个就是不谈。对。那这个也可以，这个也可以叫做谈判，这叫做间接的谈判，可以在同一个物理空间的情形下。那目前美国没有进行到这里，目前美国只是透过第三方做传话。是。好，那美国把它做成谈判，可是连传话，以色列都被排除在外，他什么都不知道。
所以我们把它称之为它已经被战争边缘化了。而且你看现在所有的新闻报道，没有人在乎以色列他打了伊朗什么，但是更多的报道是以色列被伊朗怎么打。那你可以感觉出来，就是内塔尼亚胡本人也好，这样政党也好，或者是他对于面对他的反对党国会来说，他越来越孤立了。那对于他来讲该怎么办？那当然就是动员，把美国人拖下水，不让美国人脱离战场。因为看起来是要脱离战场，所以如果不让美国人脱离战场，最好的方法是把地面部队投进去。如果能够把地面部队投进去，扩大这个战火，扩大这个战场的话，包括对于黎巴嫩南部的一个占领，包括对于伊朗的一个直接的一个攻击，甚至地面部队投进去的时候，你美国如何脱身？那当然，这个就涉及到一个风险。这个风险最高的就是什么时候美国的白人跟犹太人跟美国的犹太人翻脸。因为当美国的白人真的跟美国的犹太人翻脸的时候，美国的犹太人还是会怕的。平常他可以有雄厚的资金，可是一旦翻脸了，那些地位资金就不重要了，因为随时可以把你没收。好，我们第二个问题要请教杨老师哦。其实之前台湾也讨论过非常多次，就是一旦当国家领袖或是其家属拥有我们所谓的双重国籍的时候，然后一旦遇到危机时刻呢，我自己先落跑这样的讨论。现在纳坦雅胡的妻儿送去了美国比较安全，但是在以色列内部就引起了一些舆论的炸锅。那你觉得这件事情有道理吗？内塔尼亚胡2个儿子，一个女儿。这一次的问题是他的2儿子叫阿夫纳。不过阿夫纳这个情况是比较特殊，因为2年前2024年的时候以色列跟就是也受到伊朗的轰炸的时候，他的儿子其实要结婚，叫阿夫纳，结果后来就婚礼延后。婚礼延后到什么时候呢？到2月底的时候，今年的2月底，所以他等于是今年又再一次的延后。是那当然他的结婚对象应该是美国人。所以整个婚礼延后的2次，他自己都觉得对不起他的儿子跟他的太太。所以，然后我就没有再看到相关的新闻，是不是因为他这一次要去准备婚礼那准备婚礼是表示战争要结束吗？我们也不知道。人家在打仗，你在结婚，还是说是因为战争可能都要这个扩大征兵了，所以叫他赶快走？不会，因为他其实年龄也不小，之前也当过兵差不多10年之前的时候当过兵，所以。我却不是很清楚，说他们为什么这个时候要离开，是不是跟那个婚礼有关啊？那但是内塔尼亚胡，美国很早之前就说，这个战争是一个人的战争，就内塔尼亚胡的战争。对。但他把川普卷进去之后，去年卷进去，今年更整个扩大，变成一种战争。那可是呢，现在川普要去跟内塔尼亚胡切割，显然伊朗要去分化美国跟以色列。所以内塔尼亚胡这几天呢，就扩大对于真主党跟伊朗的轰炸攻击，因为他怕美国可能会达成一个很快的这个协议。可是他扩大征兵，他也担心马上战争如果结束，被美国要求要结束的时候，他怎么回应？对，他因此要把这个情势弄得更僵。那如果被迫就是停战的话，那接下来10月7号的这个选举。他本来就已经不看好了，经过这一次的战争，而且以色列我刚刚提到死亡18人，受伤5200人的情况之下，其实城市的重建会很多的怨恨的，所以对他的选举也会不利。因此，他是不是要把这个战争再扩大？那我们现在最担心的是，他会不会直接就等于是针对伊朗的能源设施或者是岛屿进行攻击，然后使得伊朗被迫要扩大反击，而使得战争。就完全没有回头的路，而谈判当然也变成这个机会不大。那这个是内塔尼亚胡现在可能大家会担心他的作为。是，好，开始我们的第一个国际话题呢，还是要来聚焦过完马年依旧是非常火热的美伊话题啊。然后现在美伊跟军武的焦点呢，美国总统川普他持续在往伊朗的方向更多的投送兵力，对伊朗实施所谓的南北合围啊。我们看到。林肯号航母打击群为首的这个打击群，还有3艘的飞弹驱逐舰呢，从1月底就已经开始持续部署在阿拉伯海了。紧接着第2波的福特号航母呢，也正在从希腊，然后往这个伊朗的方向去做一个集结。那不只是2艘航母之外在空中战力方面也是热闹的宛如是春晚包括了什么 F-35、F-22、F-15、F-16在内，夯不啷当大概有超过100架的战斗机。
100架的空中加油机，还有200多架的货物机啊，都已经在中东方向开始做集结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么如此浩大的声势，现在都已经在中东的方向来做集结。孙子兵法曰：这个兵马未动，粮草先行。但是现在已经不只是粮草，是整个海军战力、整个空军战力，大家都已经动员起来了。如此大的大动作，包围伊朗，背后有什么样的战略布局啊？我们就等川普总统一声令下，是不是真的就要带着这么强大的战力打向伊朗了呢？我们首先来关心一下美国的起手式可能会怎么打，还有这么打的好处是什么？我们先请李将军帮观众朋友分析，好吧？首先我们要知道，任何一个作战，首先你要考虑的是你的战略目标是什么。如果美国要对伊朗动手，我们很明显看得出来，这个它的战略目标大概不外有3个目标。第一个就是要伊朗要去除它的核设施，第二个要求它要缩减它的导弹的数量以及射程，第三个要它不能再支持它周边地区的这种民兵武装组织哈。那当然最好是能够彻底的推翻哈梅内伊的政权。那我们以这几个战略目标来看的话，以美军现在部署的军力，如果动手的话，达得到达不到哈。我个人认为要达到的很难哦，可能会限于这个持久旷日费时的情形。因为虽然说它部署了大量的海空军，对海军来讲有2艘航母战斗群，分别在地中海跟跟这个阿曼湾外海这个地方可以形成南北夹击。那空军的数量也非常庞大。光战机就有100多架，那勤务支援的飞机有200-300架，哈，可以说是庞大的海空支援力量。可是我们唯一没有看到的是陆军的力量，没错，陆军力量。如果陆军力量没有，我觉得你要彻底的颠覆哈梅内伊的政权，光靠轰炸的手段，哈，可能很难达到这个目的。尤其是说，这个如果他想要采取马杜罗的模式，哈，这个委内瑞拉马杜罗虽然去捕捉，可能。这个哈梅内伊现在哈也有因应的措施，譬如说，他可能可以有地方先期的洞穴的躲藏啊，或者是分散的部署，或者是情报的遮蔽跟保护，这是第一个。所以我认为说是美国要动手来讲的话，可能不是如他所望的，光靠海空军就能够颠覆得了哈梅内伊的政权。第二个，当然有人的说法是说，可能会不会先小打再大打哈？我觉得这是不可能的事情。科学有人会说，我先小打，看可不可以用武力折服这个伊朗。这句话是谁讲的呢？我觉得是川普所讲的。他前2天讲了一句话，他很纳闷哈，为什么集结了这么庞大的兵力，对，然后伊朗还没有要投降？这很明显，他就想要借着兵力折服这个伊朗投降。但是伊朗看得出来，如果到现在这个样子，没有要这个示弱的话，可能后续你除非真打，不然的话他是很难示弱的。那先小打再大打，我觉得是根本就不可能的，因为任何一个作战讲究的是事显节短。一定是这个很短的时间之内，然后集结大批的兵力，用狮子搏出的力量，一举这样彻底的这种，不管是心理上面的防御，或者是军事上面的力量，彻底的将它击毁。如果你一击没办法击中的话，第2次、第3次，那当然这个日久之后就容易生变哈。所以说《孙子兵法》有讲一句话：未睹巧之久矣。你虽然说很巧妙，但是你拖很久，对你是不利的。所以我认为这一次这个美国对伊朗来讲，但是有一个变数哈，是美国总统川普在前2天。他因为关税的事情被这个大法官打脸，对6-3的比数嘛，那大法官说他关税这一部分来讲是违反这个宪法的规定，没错，违宪。那你要知道，以川普的个性，他会不会说这个为了扳回在国内的颜面哈，这个冒险的用兵哈，这个就是我就是要挽回一个颜面啊，可能他在国内里面是挽救他在国内。因为这次关税被大法官打脸，这个声望的低落，趁着一次的这种军事行动挽回这个颜面，这个是不可预期的变数了。可是我是认为说，就算是你川普这样做的话，也犯了很大一个错误。我们《孙子兵法》也有讲一句话，叫做这个将不可怒而用兵哈。这个你如果说因为你个人的情绪，你贸然用兵的话，这绝对是兵家大忌。当然后续我们有在观察，26号这个双方来讲还会在日内瓦再做最后一轮的谈判。对，那这次谈判，那这个伊朗愿不愿意在这方面做一些退让，来换取和平？
或者是说美国川普会不会这个实施一次所谓导弹的攻击，战斧行虚拟导弹或干嘛，利用打完一次，你知道川普他的赢学就这样，所以他不见得要获得最后的战略目标，但是他只要有一次的攻击或轰炸之后，他就可以宣说，他打赢了，打了胜仗，然后就这个后续来讲就可以有一个台阶可以下来。但是用这种方式，我觉得如果没有达到你战略上的目标，你只是一次军事的行动，只是突然的浪费这个兵力而已，然后达不到任何的效果，那可能结果，我认为说最后的结果会不会跟去年6月份一样？去年6月份那是美国跟以色列的战争，虽然这个伊朗跟以色列的战争，虽然说美国后来有加入所谓5叶之锤的行动，可是我们看到总共12天，双方就互相收兵了，鸣金收兵，互相收场，代表说这场仗打不下去。那这一次的行动会不会重蹈去年的情形？然后打了一场仗之后，然后双方就开始收兵，互相给个台阶，就大家就下来了。我觉得极可能的发展是比照去年6月份那种模式。好，谢谢厉将军的分析哦，确实哦，川普总统的很多动作，包含伊朗的回应呢，真的是可以靠《孙子兵法》里面很多的这个兵法讲解哦，来套用到这个环境里面。不过就在美国的航母调动之际呢，我们却观察到了闹出了一个笑话破口，是什么破口呢？竟然出现在了福特号航母的厕所上。因为根据美国这个公共广播电视台的报道哦，说这个福特号的厕所是采用真空收集、储存跟运输的一个系统出现了故障，那疑似是当年的设计啊管线太狭窄了，加上官兵们长期的高强度使用，导致这个堵塞的情况很频传。大家不要小看这个马桶不通这件事情哦，厕所不能用这件事情啊，算是这个后勤上面的一级警报。所以官兵如果都不能上厕所，你还怎么来进行远洋作战？都说嘛，人有3急啊，大家都需要如厕。那现在船舰这个排污系统虽然跟大家看到火力这种挂钩的飞弹大炮好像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从侧面反映出了美国的后勤啊、战备啊闹了一个大乌龙啊。虽然听起来有点搞笑，但是委员你认为这个 toilet 的问题是不是可大可小？真的是很搞笑的问题啊！以前我们看过所有的文献啦，船舰上最容易出问题的是空调系统。空调，第一次听到马桶出问题，这是很罕见的事情啊。那我们就要去追查它发生什么原因哈。因为在传统的航空母舰的这些马桶系统的设计哈，它是分区设计的，它是一个区块一个区块的各自独立的马桶系统的。但因为福特号在设计的时候，觉得它更进步一点。对，因为分区设计的马桶系统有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它设备重叠度很高。第二个，因为设备重叠度很高，它占的空间就比较大。那它福特号想说，尼米兹号空间占那么大，我把它用统一系统来做处理的话，那设备减少了，空间减少，我会腾出很多空间来做武器或别的来使用。这是福特号设计的概念。你这样想其实也没错。对，而且统一的集中式的处理啦，它水比较省。是比较省。好，优点讲完了，我们讲缺点。从2022年就发现了，因为它为了要流速快，所以它管线变得比较小，整个是全船网路化，把马桶网路化。那哪里阻塞你不一定知道，就有一个地方阻塞了，经常会造成全船大部分的地方都阻塞，大部分地方阻塞。那以前分区在设计，它基本上是比较靠机械化的。它有什么特点呢？这里坏了就修这里就好了啊，或者这里坏了，你可以到别的地方上厕所啊。就现在是整船同一个系统，坏的话大家都没得上厕所，所以这个是有个搞笑。一个好的设计哲学，再加上它有一个航空母舰，它忘了一个特性。航空母舰虽然舰上有4-5千人，但是它大部分来自不同的单位，有的来自于炮兵单位，有来自飞弹单位，有来自还有这个什么飞行员单位这个还有各式各样的什么参谋单位，因为在各单位每个人的生活习性都不一样，那生活习性不一样经常造成他们对厕所的需要事实上是不同的。很少人以为人类对厕所的需要是一样，其实大部分都不同，没错。那这种情形反而造成了这个他们这各种这个排泄物啦、盥洗啊等等啊都有很大的差异
啊，有人头发掉的比较多，是头发掉比较少，所以形成的问题就变得很复杂。这个在美国海军他们这个马桶是变成一门科学在做研究的，因为它要讲求环保，要讲求省水它又不能用海水的水来冲这些东西，所以因为海水会碱性化，会问题更多。那结果就所有的问题在米米之号都不觉得是问题，然后好心设计完了以后，在福特号全部是问题，而且问题发生不是今天，是2022年就发觉了，那始终无法解决，始终无法解决。你说对福特号的战力有没有影响？你刚才讲过，对什么火控啦、战斗机起降啊，没有影响。对，可是你要知道，这个你怎么保证这个福特号出勤这1-2个礼拜就会结束没错人有对，他就不适合长期作战，没错，这是问题啊。你要去撑个1个月还可以但是你要撑个2-3个月就很惨了所以这个问题就影响到士气影响到生活空间。如果说你上了福特号以后，发现连那个中央驾驶单位都有臭味满天的话，你看这怎么办所以，哎呀，我们只能觉得美国人想求进步但是在很多的细微的设计上面又出了问题。是确实这个要远洋作战，官兵们还是要有一个舒服的生活的一个环境大家才有这个士气。好，川普总统现在不断向伊朗发动这个兵力的调动，他却迟迟不打从这个我们过年前就一直在讲这件事情，结果他都很克制，一直在维持住。难道是在等待盟友先动手吗？根据美国媒体 Political 的爆料呢，就说川普的团队他们其实私下有在考虑一个政治的考量，就是让以色列先去对伊朗发动攻击，然后等到伊朗大规模的报复之后呢，是不是有点像去年的剧本？然后美国再以一个正义之师、帮助盟友的角色跳出来，然后大打伊朗，然后维持一个区域安全的姿态哇，这个剧本真是高借刀杀人的感觉还让以色列做了炮灰。那另外呢，外界也一度传出土耳其其实他也是虎视眈眈，一直在观察因为他们希望等美国对伊朗出手之后呢，土耳其刚才李将军讲的缺少陆军的这一部分，土耳其他来补上，他派兵来占领伊朗的部分领土。当然土耳其有自己的小心思但随后呢，这样的说法就被土耳其的总统府给驳斥这样的传闻了。好，我们观察到美伊因为核武的矛盾而起，但是以色列、土耳其这些周边地区的国家也都有各自的盘算跟想法。好，这背后一定是有很多的千丝万缕的关系。但是我们请赖老师是不是可以用这个帮观众朋友深入浅出的方式来点评，为什么美伊的东西其实可以扩张到其实土耳其跟以色列也都在里面扮演重要的角色？先谈土耳其好土耳其的可能性最低。很明显的是，美国故意放出这些讯号，要挑拨土耳其跟伊朗之间的关系。土耳其跟伊朗他们有竞争、有矛盾、有冲突，但是也有合作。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土耳其它是逊尼派的，这个伊朗它是什叶派的。是。那土耳其想要争这个逊尼派的领导权的话，我们看到他们在叙利亚内部的内战中，土耳其支持的是逊尼派的反抗军，而伊朗支持的是什叶派当时的阿萨德的政权，所以彼此之间确实有过较量，有矛盾。然后在这个利比亚也是如此。利比亚当时爆发内战的时候，土耳其跟伊朗所支持的派系也不同，彼此之间也在这个地方有争夺，在高加索地区也是如此。但是问题就在于说，彼此之间的矛盾不会扩大到两国之间的战争。为什么？因为他们还是有合作的需要。是合作的需要在哪里？第一个是在库德族，库德族是伊朗跟以色列跟土耳其的共同的敌人，也是叙利亚跟伊拉克的共同敌人。是库德族人大概有5000多万人，人数不少。可是他刚好一方面是在这个土耳其的南部的土地上，然后在伊朗的西北部的土地上，在伊拉克跟叙利亚的土地盘踞在那个地方。那库德族本身就形成了土耳其必须要跟伊朗合作，来共同压制这个库德族的发展，不然的话，库德族在土耳其被追剿，他往伊朗这个地方跑，
或者庇护的话，那这个对于土耳其后面就很难说了啊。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有合作。第二个合作的地方是在经济贸易。啊，尤其是伊朗的能源经济需求，还有交通管道，它事实上贸易线啊，尤其是中国大陆目前在打通的啊，中亚到中东到伊朗，然后再进入土耳其的这条线，那对土耳其来讲是一个非常重大的贸易线，所以他们彼此在经济上有合作。那你想有竞争有合作，怎么可能会爆发到直接的爆发冲突？而且在战争一开始的时候，这就是说美国开始要对伊朗采取动作的时候，土耳其是第一个跳出来，而且它是北大西洋公约的美国的盟国，对，它跳出来反对美国对伊朗动手。这第一个，第二个，不准美国使用美国在土耳其的军事基地。那我都连你的军事基地都不可能给你使用了。我怎么可能去率先打这个伊朗？很明显的，这个就是美国的智库故意在放话，挑拨土耳其跟伊朗之间关系。所以我觉得应该把土耳其排除在外。那以色列倒是有可能。以色列如果他是先发制人去攻击伊朗的话，伊朗就变成是被迫自我防卫去攻击以色列。这个时候改变的战争的态势就已经不再是什叶派对于以色列了，而是逊尼派跟什叶派会站在一起对付以色列。至少逊尼派不会支持美国，那么对于伊朗动手，所以这个可能性也不高。更何况，事实上是美国在制止以色列对于这个伊朗动手，怎么会变成是伊朗对于以色列对伊朗动手？因为以色列的内塔尼亚胡是一直想对伊朗动手，没错，是美国川普一直不让他动手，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一种态势，很明显的就是有人在挑拨中东地区的混乱。那大家在问的是，美国为什么到现在不动手？今天26号，那是我们台湾的时间，欧洲大概是在晚上已经到傍晚了。傍晚的时候，他们的谈判正式开始，没错。那川普他维持高压的姿态，事实上是希望采用极限施压的方法，希望说，到时候你伊朗是不是在谈判中你能够让步？那伊朗事实上他也摆明他愿意让步了，也就是说他在核武这个部分、浓缩铀这个部分，他愿意稀释，但问题就在于稀释到什么程度，而且如何被有效监督，这个是谈判中的难题嘛。但是如果伊朗说他放弃核武，这也符合中国大陆的那个核不扩散的原则。大陆在这个部分来帮伊朗，我觉得可能性就拉高了，而且有正当性。那也让美国有台阶可以下。所以我个人觉得，我们看到在这个谈判的过程里面，像美国他应以色列的要求，对于导弹那么提出他的建议案的时候，伊朗没有打开，把这个建议案原封不动的退回，意思也就这个不在议程内。但是为什么还没有开打？那就是代表在核武这个部分才是川普他本身的核心的议题，导弹只是满足这个内塔尼亚胡的要求而已，所以只是一个虚应故事。那当伊朗整个退回去的时候，并没有因为这样而这个美伊的谈判就破裂了，就终止了，没有。这代表美国川普还是希望用外交手段来解决跟伊朗的问题，包括来自于俄罗斯的500套柳树，再加上伊朗自己的赛亚德3G会猎杀美军的战机。那么哈米尼已经交代好了，他的继任者会做全面的反攻。这场战事怎么发展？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深入关注。3个火线话题，我们今天也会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答。首先，特别来关心到了川普，他现在已经祭出了，包括2艘航母都压进到了伊朗的门口，另外再加上270架的战机随时待命。伊朗现在有什么底气不怕美军呢？在这样子的一个强势压境之下。再来，我们会关注到的是，有了俄罗斯的这一款这个监射飞弹柳树，再加上伊朗的最新的这个是赛亚德3G 的防御网，军事面我们今天也会关注。在这样子的一个压力之下，美军还能够像当年的贝尔格勒轰炸那样打吗？最后会来关注到哈米尼，他已经选好了他的继任者，再加上现在说代理人战争可能会从中东地区延伸到欧洲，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川普真的
敢动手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深入的关心。好，本周我们就要关心到是在阿曼的斡旋下，在日内瓦这个地方会重启美伊之间的谈判。那么谈判桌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背后更是暗潮汹涌。尤其现在刚刚关注到了美军的动作，除了2艘航母之外，还有270架的战机都在待命。再加上我们来看到来自于美国的特使，他现在也说出了川普的压力哦。他认为川普现在其实压力是很大的，因为他不能理解为什么伊朗在这么大的一个军事的威胁下，到现在仍然可以不屈服。川普为此感到非常的纳闷。好，那么我们也来看到，那到底伊朗有什么样的底气，可以到现在还是不屈服呢？首先，我们要来看到是伊朗跟俄罗斯，其实在去年12月的时候就已经完成签署了一个军售协议，金额高达5亿欧元，并且这些武器会在3年内做交付。这当中细节来看到了，包括了500套柳树的这个防空的系统发射器，还有2500枚的肩射飞弹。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伊朗自己也准备好了自己的飞弹系统，它在荷姆兹海峡这边举行首次的实战的一个测试军演，那么还测试了它的长程海军防空飞弹赛亚德3G。今天我们会请来宾特别帮我们解析这一些武器哦，可以建构的是150公里的防御网，拦截目标包括了有战机、无人机，还有巡弋飞弹跟海上巡逻机等等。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特别看到了俄制的这款武器，再加上伊朗的这个3G 的萨亚德，对于美军的威胁到底有多大？川普在这样子的一个压力下，还能像当年贝尔格勒大轰炸这样做，或者是说上次的午夜之锤这种快速打击，他敢做吗？干哥怎么看？好，所以说伊朗终究不是当年的贝尔格勒，也不会是最近才刚刚发生的委内瑞拉。为什么？那这一次哈，他从俄罗斯引进了500套柳树，柳树我要特别讲一下，它的就是官方的编号叫9M336啊，那它的前身是9M38、9M34啊，就是针式跟箭式肩射防空飞弹。说穿了，这个柳树飞弹就是单兵带的，就是扛在肩膀上面。那你可以这样想，那这个它的射程范围的话应该不高，对，它只有7到15公里的射程而已。但是它会有一个什么效果，你知道吗？就是美国海军又贵又高的那种F-35，那个战斗机，你飞一点点，飞低一点点看看，你如果飞得太低的话，你就会被我的肩射飞弹给打下来，而且你很难从红外线讯机上面去找到发射飞弹的这个士兵，这就是肩射式飞弹的好处。那它继承了以前就像美国的相同的标准的那个飞弹，就是刺针飞弹，我们国军也有啊。其实它的工作原理跟它的性能范围都差不多啊，就是差不多10多公里的射程，有时候甚至到了面前，眼睛已经看到了才打。所以这个就是一种什么？就是最后的一个制止的手段。那但是这次要买那么多的话，我坦白讲一句，很多500套，对，500套发射器，然后再买2500枚飞弹。你知道那一枚飞弹多少钱吗？20万美金。那并不便宜啊，就打出去就是800万台币，打出去就是800万台币，其实并不便宜。那所以说它也经过相当的改良。以前的肩射式防空飞弹只能够什么？只能够对付什么？你飞机发射出来的红外线讯号，它就去追那个热源，去追它。那现在它也可以发展到这个柳树飞弹，它可以主动找目标，主动去追目标，然后呢，它也不会受到另外的电子干扰。所以说，这一种飞弹，其实老实讲一句，是在这俄罗斯的部队里面最新的一种配备。那这次买了这么多，那我们就要讲说，如果美国航空母舰联队舰载战斗机联队在侵入荷姆兹海峡之后，直奔德黑兰的这一路上的过程之中，它会不会遭受到像柳树飞弹的这样的拦截？因为从去年的那个12日战争，当时以色列跟美国联手破坏了，把伊斯法罕那个核子设施给打得稀巴烂。那个时候俄罗斯并没有帮忙啊，没有站出来说啊，我一定要赶快去帮伊朗一把或等等之类的。所以说，俄罗斯在这一次的交易之中，它也有一种好像是把
去年没有答应伊朗的事情，今年这一次我悄悄的帮你完成一下，就是我偷偷帮你补齐了这一些这个防御措施。然后他们又在荷姆兹海峡首次展示了实战化的长程海军防空飞弹，叫赛亚德3G。赛亚德3G其实就跟俄罗斯的那个就是舰上版的那个榛果树飞弹是一样的东西，其实它这次最大的意义是，它从伊朗海军的垂直发射系统发射出来，这个意义非常重大。为什么？因为一般而言的话，你只能够发射一枚，再补一枚。现在我用垂直发射系统，我可以连续多发。对于美国的舰队入侵，那个空军力量的入侵，它能够连续齐发的话，是美国海军它必须要忌惮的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他们那个俄罗斯这个赶快帮忙了，他部署了这批飞弹。对于伊朗而言，是美国是对于伊朗而言是真的是及时雨，然后美国是必须要非常非常小心应付的。好，现在我们看到了，所以美国现在面对于来自于伊朗的压力之外，其实还有俄罗斯的协助。那其实川普现在考虑的事情，除了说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在军事上面压境之外，他其实考虑的还有包括干脆直接就斩首哈米尼父子，这样子做其实是最快的。那现在来自于《纽约时报》也特别做揭露，说川普你是有想到这一招，但是确实哈米尼早就已经做好准备了，他已经指派他的是最高国家安全委员会来替军政高层建立了4层的继任的顺序也就是说哈米尼一旦出事的话，政权是能够被无缝接轨的。那现在其实呢，川普还有专家们也都在担心的事情是，如果斩首没有办法立刻达成的话，恐怕会激起的是当地的民族的运动把美军拖入在中东的泥淖当中。就算川普原本规划了2阶段的打击，恐怕都是无效的。介大使怎么解读？其实川普的剧本想法，其实你可以现在归纳起来，也不过看的就是6套。那么也没有，就是4套好了哈。那就是说，我们就分4套，分前2套跟后2套。前2套很简单，川普打的算盘就是说，他现在不断的军事集结施压，然后外交战场在施压，然后呢军事大军压境他希望达到一个目的，就是什么？伊朗不战自溃。如果根本不要打你，你就自己就怎么讲，内部就怎么样，自己就怎么吵起来了。内部就把这个现在的这个政府就取代了，然后一团乱局。那这是美国希望得到。另外一个呢，要不战自降，压力那么大，就跟美国这位这个特使讲说，奇怪了，压力那么大，怎么还没屈服？他的意思就是说，要人家不战自降。是我压力军队放你旁边，你就自己准备投降吧，对不对？这是他两个想法，这是如意算盘。到目前为止，2个都没有发生那另外一套2个剧本呢，就是战而后溃。也就是我出兵了，你就溃了，你就立刻怎么样？这个国防军跟这个革命卫队2个就干起来了，总统跟这个最高领袖2派人马也干起来了。一战的时候，2边就什么吵起架来，不战而后溃。那另外一个呢是战而后降。我跟你打了以后，发觉不行，我就投降了。可是这2个最大的差别，前2套是不战而屈人之兵，后面你要战而屈人之兵，对不对？那川普显然他不想战，因为昨天川普又出来解释了，因为美国的媒体就在那边说实话，我们不要，我还好你没有领用太多美国媒体通通在造谣，而且都是为自己目的在造谣。有一个媒体，自由派媒体说，这个战争川普非常想打，川普是主战派，可是美国军方他的最高的统帅也就是说参谋长联席会议就明白跟他讲，这场战争不能打，那个后果很严重，不要打。结果这个报道一出来以后，川普一看又火了，又出来主持记者会，他说这个报道纯粹是胡说八道，我是属和派，那个军方是主战派，军方很想打，我是不想打，我是希望透过外交解决。
所以到底是怎么样回事？我觉得还是以川普为准啦。川普不想打嘛。那这个东西你战而后溃有可能，战而后败也有可能。可是你要战，你就刚刚讲起来，那个伊朗手上的东西，美国也要算算，你也准备死多少人啊？你是准备死500人，还是死1000人？拜托，美国人连50个人的生命，美国的总统都不敢承担。我跟你讲，这场战争最后就变成说，你为何而战，对不对？你为何而战？所以现在川普的问题就变成我觉得他的很大的一个问题就变成，他现在上马容易，军队都叫来，兄弟都叫来，大家都在那边摩拳擦掌，准备要退了就是要火拼了，对不对？那你突然不打，对，那这些来的人就说你开我玩笑。那其他在那边吃瓜群众也在想说你又来了，你又他口了，对，所以上马很容易。现在川普最大问题怎么下马？那这个下马我们就看川普到底是什么，小打一下就跑呢，还是根本就找一个理由呢，就夹着尾巴就把军队送回去？美国记者已经讲了，美国媒体讲说，如果不打的话，这是平时美国历史上最大的一次威慑行动，成本是最高的一次。不打，可是呢，钱花的是最多的一次。好，现在川普打也不是，那不打也不是，那反倒哈米尼都已经把他的4任的继任者都已经准备好了，现在看起来是鱼死网破吗？那总编辑又怎么看？其实我非常同意刚才大使讲的其实川普不想打，为什么？川普上来，我们都知道，他最重要的政治目的就是要复兴美国。那整天打仗对美国来讲，如果他亲自下海，他不能复兴美国，美国会进一步衰弱。当然，对川普来讲，最理想就是像俄乌战争这种形式代理人战争，他军工企业各方面能够割韭菜，但显然伊朗目前的形势并非如此也因此，我认为如果未来形势走下去，它会介于一个委内瑞拉还有去年12日战争这样的一个混合的形式。首先，就委内瑞拉类似的翻版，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川普大军集结，然后不断跟伊朗进行了好几波的谈判。那伊朗其实这一阵子压力很大，大家知道，伊朗几个月前政权不稳，大家都知道那时候好像有颜色革命这样的一个风波，主要是经济太差，特别是物价飙涨，让很多老百姓受不了。因此，川普和这个伊朗其实谈就是，你这个核计划冻结或者拆除很多设备，你的弹道飞弹等等，进行一个紧缩，我可以放宽这个经济方面的制裁等等，就是胡萝卜和大棒用这种方式。另外，我认为美国积极在做的就是类似委内瑞拉这种收买伊朗，甚至高价贿赂伊朗内部，不只是可能政治人物、军事人物等等，他采用这种瓦解对方的方式。但这个需要时间，而且那对美国来讲，能不能 hold 住这样的状况，特别是这个川普有来自以色列的压力，也有来自他国内军方的压力，他能不能 hold 得住，把这个形势继续推展下去，让伊朗然后这个受不了，然后自己这个进行很多妥协。但总体来讲，我认为以色列因为急于要摘除伊朗的核能力，因此这种开打的压力对伊朗是蛮大的。但如果真的开打，我认为伊朗也没有什么很好的防御手段，毕竟刚才这些防空系统对伊朗来讲，可能像去年12日战争，伊朗这些防空系统像筛子一样，不止以色列重要的战机、空中目标没有受到严重的打击，因此它是单方面挨打，它唯一可以依靠就是弹道飞弹，会重演12日战争这种相互远程交火，但最后状况极可能是伊朗还是苦苦在那里硬撑，整个中东的形势事实上还是维持目前状况，没有太大的改变，大家都是继续
拖下去。好，继续拖下去。那现在暂时看起来，其实也是一触即发的。那其实现在华府担心的事情，不只是在这个中东这边爆发这场战争，现在其实来自于《纽约时报》的另外一个说法是说，其实现在华府也非常的担心，会不会扩散从中东到其他的欧洲国家，变成一场代理人战争？因为包括伊朗这背后，它有一些其他的代理人，像是也门胡塞组织可能恢复在红海这边的攻击，或者是真主党，甚至可能动用的是巡弋飞弹跟弹道飞弹，一旦真的开打的话，美军将会付出长期分散而且不可预测的代价。那像这个又怎么看？那川普承受得起吗？代理人战争，我想主要是代理人战争就是造成我们看到俄乌战争的这个消耗战。那这个消耗呢，其实就会拖了很久。但你说代理人战争，我觉得在美国跟伊朗这当中有点微妙。要什么呢？其实因为真正的敌人互相对方是以色列跟伊朗。但是现在美国有点公亲变事主哦，就是美国变成以色列的代理人，所以它本质上还是有些微妙的，跟美国非要把伊朗怎么着这个部分的总的大战略目标，或对美国的真正最大利益，其实跟以色列不同。以色列就在这个中东的局里面，所以我觉得现在还是在看。我始终认为，对于伊朗要不要动手，还是要回到在整个这个美伊或者在中东当中，就是首先第一个是军事要掌握的情报。这个以及当中要付出的代价，如同前面几位所提到，要花多少钱？我认为特别我们在思考美国，现在在讨论美国这件事情，其实不要讲从思考整个美国五角大厦，现在美国的就是100%就是川普的意志，跟过去说拜登时代当中有很多幕僚在互相决定、互相拉扯不太一样。川普在决定什么就是什么，而且川普作为一个顶流的商人，你一定要相信我，要理解他，他很在乎钱的。他非常在乎花多少钱，花的钱能够获得多少代价，白花钱这种事情他是不干的。所以你说现在没有说那么多部队在那个地方都在花钱没有错，但他有没有从其他的方式去获得？我认为现在是因为这个东西不太明朗的是川普不确定他花了这个钱从哪里来，所以还在琢磨，而不是我那么认为说是这个政治当中的这些碰撞。而且我觉得现在作为一个情报上、军事上也需要动态的评估。伊朗现在有个状况，他好像还是要跟你谈，没有像过去显现伊朗就不怕死。我们都知道敌人最可怕就是他是一个不怕死的敌人。目前看起来伊朗好像也要在找一些缝隙要活下去，所以表示里头确实有一些磋商，无论针对钱跟情报的空间。我觉得现在还有包括美国自己本身的情绪也让川普很头痛。我唯一现在观察在意的是，川普有没有因为现在因为关税受到很大的挫折，在国内遇到还有 ICE 这些挫折，这个顶流的商人他可不是会硬吞啊，商人们都是我如果不爽，我一定要找个地方有出口。所以我现在唯一的我觉得在俄罗斯对不对，在整个伊朗状况当中，有没有可能是川普个人的情绪爆发的转移，而让他在所谓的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客观思考当中有一点点落差？因此，真正的不是情绪，是川普的情绪。